小鸟从来不会嫌弃我，你看，即使是38度的天，和我一起看奥运会，它也开心的像个孩子一样。我呸！再也不想待这个家了。这么热的天，养个破扇子，热得我脑瓜子嗡嗡响。养不要你别养。谁让你夏天穿羽绒服？这不空调坏了吗？过来，我再想想办法。似乎想起了在天庭当保安的日子。哎，这也不是办法，还是得安排一台新空调。可别像那老机子开机一股霉味儿。放心吧，这可是海信健康抑菌空调 S550，成梦同款，还有双波段紫外线除菌，还有抗病毒滤网，抑菌无死角，对养宠家庭非常友好，还能一键自清洁，减少细菌滋生，随时保持家里空气清新。这风量可大了，也不直吹，而且运行声音很低。出门还能打开海信爱家 APP 远程操控。空调开1天了，关了休息一下。